好，欢迎来到音乐圈子，我是萱萱。相信一说起厦门六中合唱团，大家的第一反应就是无伴奏的阿卡贝拉合唱，而把一个普通的中学合唱团带到全国皆知，上央视和周杰伦等天王级的艺人同台表演，是一位年轻的音乐老师高志凡老师。7月19日，音乐老师高志凡因突发重疾抢救无效不幸离世。7月21日，孩子们在道别仪式现场合唱夜空中最亮的星，为他做最后的送别。谢谢高老师的阿卡贝拉，也谢谢高老师带领的六中合唱团，让我们一起来欣赏高老师指挥的其他歌曲《青花瓷的清新》。稻香的童趣，不要哭，让萤火虫带着你逃跑，想见的歌谣，永远的依靠，回家吧，回到最初的美好。我的梦的积极向上，这泪湿的瞳孔，映出心中最想拥有的彩虹，带我奔向那片有你的天空，因为你中最亮的星的孩子们干净美好的嗓音，伴着道具轻快的击打节奏，让聆听者感受到青春的跃动节拍，这也是对高老师最好的纪念。好了，本期分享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想知道更多好音乐，欢迎关注音乐圈子。